再厉害的咳嗽，记好一个小方法，止咳又化痰。很多朋友一感冒咳嗽，就去药店买各种止咳药、消炎药，吃了一大堆，但还是反复不见好。其实不用这么麻烦，今天沈医生就给大家分享简单一招，90%的咳嗽问题都能用上。要是你咳嗽反复不好，但又不知道是哪种咳嗽的，就可以记住这个降气定喘。不管是咳嗽咳痰、久咳不止，还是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哮喘引起的咳嗽，都能用上它。里面有紫苏子、白芥子、陈皮等中药，可以降气定喘、除痰止咳。你都记住了吗？